开饭了，家人们啊！老公做的红烧羊小腿来了，老公。哎呀，老公真烂乎。老公做肉做的烂乎。全是小腱子肉，家人们，老香了。这有点烂烂乎乎的吃，你知道吗？来狗蒜，来了，太香了。哎呀，开饭了，家人们啊！今天吃个大金饼。哎呦我去，我老公炒的土豆丝儿啊，来点土豆丝儿，再来点咱家的金针菇。哎，我老公今天给我整的是高配版的呀，再来点牛窝骨，来点大葱。我跟你说，就这金饼，你就卷点大葱，蘸点大酱，它都好吃。来了啊！别馋呐！妈呀，冒热气儿了！这小饼老筋道了。太香了！开饭了，家人们啊！红烧羊小腿儿，来，老公给你大的。来小的。老公这羊小腿咋做的这么好吃啊？红烧酱做的，是用这个红烧酱这么一炖，真好吃。脱骨子。都开花了，这羊小腿，这也太香了吧！好吃吗？那是嘎嘎好吃。天天给你做以后，行吗？那不得胖成200斤呢？越胖越喜欢。开饭了，家人们啊！红烧大鹅，哎呀，先来个大鹅腿吧。我整个，太香了，那是老家农村养的大鹅。开饭了，家人们啊！红烧排骨炖鸡蛋。哎呀，鸡蛋都这么香。这小色儿是不是瞅着就有食欲？忒香了，老铁！就用这个北方大厨红烧酱去炖去啊，连盐都不用放，嘎嘎好吃，嘎嘎香，就一袋酱就成菜了，色香味俱全。
链接挂好了，想要自己拍啊！哎呀妈，这来个人去个且做这一盘红烧排骨，造就完了。开饭了，家人们啊！大海带打饭包。这海带打饭包一点都不腥啊，又鲜又嫩，嘎嘎好吃。都是这种整颗的啊，这是我妈焯了一部分炸饭包吃。你是包饭包啊，拌凉菜呀，涮火锅，炖豆腐，炖白菜，煮麻汤，煮米线，你就咋吃都行。来活动了，家人们啊，17块9 5斤，画好小黄车了，想要的家人们自己拍的。太香了，又有头头的。上午打点小球，中午吃海带大饭包，吃完饭包还得睡一觉。你这生活没谁了。新的一年开饭了啊！哎呀妈，我妈今天炖的大鲤鱼，祝大家瞅这小色儿就有食欲。想要的都先来一口，得不到的都释怀。愿崭新的2024，这是纯达来湖美好如期而至。他说那养殖的它就有腥味儿，炸的冻白的，全都是那啥呀，下饭的菜儿，不知道吃啥好了。来一个鸡蛋酱。大肠夹着跟偷吃似的。这开始来一条，多吃点都。黄米饭，哎，又有头了。你吃鱼吗？你得要吃。这鱼这色儿不好吃，你再看。这是茄子酱。太好吃了！有点茄子酱，蘸点饭。新的一年，新的开始，往事不悔，未来可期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想要的都拥有，得不到的都释怀。愿崭新的2024，一切美好如期而至。哎呀妈，太香了！这炖白菜挺辣，炸半天是吗？炸半天，辣没好吃，你尝尝，好吃。这一口有点大。开饭了！哎呀妈，太丰盛了！我妈炖的杀猪菜，来个大血肠。太香了！妈，你尝这苦肠。看看红这我尝一口都好吃。给我爸来一血肠，看我爸挑理，总给我妈夹。老鱼头今天没喝点今天呢？你今咋不喝点呢？今天？喝点呗，这菜多硬。不给你尝，你挑不挑理？啊？不给你尝，挑不挑理？挑啥给自己夹呗。我妈焖那个大黄米饭，老肉的。这是老家的猪肉，就是香啊。小三排，最爱吃这种炒干巴的，搁点小瘦肉，萝卜干，蘸点我妈打的这个鸡蛋酱。昨天口太大了，今天小点口。再来个大血肠。你吃了吗，妈？我吃了，来一会儿，吃一个这个，再来一个。不是吃血好吗？蘸点小蒜泥。哎，
太香了。开饭了啊！今天吃东北大饭包，吃完你就撂。来点小土豆，再来点大黄米饭。哎呦我去，今天又得吃撑住了。这是我妈蒸的鸡蛋焖子啊，这是灵魂呐！哇，有点烫手。哇，给它搅拌均匀了。哎呀，现在就开始咽口水了，你说？他啥都吃，啥酱不吃，啥酱都好吃。哎呦，我这大饭包捧的老香了，我跟你说，给肉都不换呢。哎呀，能捧起来吗？那你看，小哎呦嘴小嘴没多大，这家伙的包打这么老大。赶个小孩了。香不香？香，真香。喝酒啊，老于涛。你看喝。真香大汉堡。都淌油了。还能吃一碗。造吧。吃完溜达去。差点没咬口。这点小黄瓜菜，拌大酱。这哈哈好吃。